赢了、欸，赢了！哇，哇，你好猛哦、喔！就看到那三个战兵。哎、哦，谁、啊、谁、欸、要放水？哇哦！哇，哎、欸，好强哦、喔！我看的什么啊？天哪、啊！哇哇，我的天！好可惜哦、喔。哇天哪！我刚刚想说2220在看那个什么，看大家垂死的挣扎，你知道吗？刚刚他应该是多带一桶盐在身上哦，直接到岩浆。发生什么事情了？最后没有看到东西。你被打死了。哇，这2220好可惜哦。还好我没有碰到水、啊。还好我们那边有做一个无限水源，让杰克跟我都水。发生了什么？他刚你都把水收了对不对？但是杯子游上来，然后再放水，他是堵住了，他堵住了。对啊，我刚刚就是还摸得到，然后再贴桶水。对，他堵到后面就跟我说我没方块了。刺激。那重点是白星加油，你们哎、欸，我玩得很开心哎、欸，中间物资也抢掉了哎、欸。你知道那时候你那个。那个打字我还想说，那降了在打字我还想说那个是地图特效吗？因为很快速的两串很长的，我想说是怎样？为什么刚刚没有？你知道那个刚刚就是我去抢物资以后，繁星就说我们 kill 吧，我说哈，你真的要 kill？ 哪有？那是开场，开场我们这两个就说，哎、欸，然后我们去各抢一个物资，然后跳下去要不要？我原本以为他是开玩笑，他就跟我说 kill， 我说真的吗？他说真的，我说那我就闹哎、欸，然后那我就去抢中间物资，对，然后他是抢完中间物资才说要跳的，可以可以，嗯，够闹，这个抢物资可以，抢物资怒 kill 一波。哇，你们最后好刺激哦！对啊，真的好刺激哦！堵水然后会那时候有我有意识到2200来偷袭，就来不及。2000666，大家都在中间的水流，对，你就可惜物资不够。2020打完跟我说，我刚刚做了什么？你刚眼镜拿下来啊！一切发生太突然了，喔、一切就是这么的突然。眼镜拿下来就变另外一个人。那我们接下来玩点不一样的哦。好啊，队伍先变成两队。好，嗯，好。但开启同队伤害，这里要小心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叫做致命绝杀，有内鬼二本书有，就是呢，几分钟后会有凋零怪出现。哇！三分钟嘛，三分钟就够我们了。不长一点吗？可以啊，三分钟后凋零怪就会出现。嗯，他不一定打你啊。在正中央吗？不一定打。我总觉得快点多好。我也不想会在哪。我也觉得快点多好，好刺激啊！我总感觉不需要凋零，我们也会自我毁灭。他会在哪？我也不知道啊，好不好？但是凋零怪，他死掉会掉落附魔金苹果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，真的真的，不可能打得死啊！打不赢，然后凋零怪炸不掉金砖，这是地图的说明，好不好？哎呦，对啊，其他的也不知道，这是地图的说明。炸不掉金砖，对，金砖的话就中间有，只有中间有，然后好像是那个岩浆那里吧？是不是？我看一下，有金，对，岩浆那里有八个黄金。不到一个也做不到金砖。我哎、欸，物资小队，我们去收集四个物资吧。岩浆那个可以有一个金砖，在墙中间那个金砖。那我们去收集黑曜石吧。说圈先简单一点好不好？十分钟。黑曜石它炸得掉、啊。五分钟后说，收五分钟。好，好哦，好。好。对，哎、欸，对啊，黑曜石凋零怪应该也打不掉了。打掉啊。这黑曜石也打掉吧？打得掉啊。好像打得掉，打得掉啊！是假的，有啊，对，他可以打得掉，真的啊，我们就不用玩了就知道，反正我们两队嘛，一队四个人，不用担心，只是要小心有同队伤害。好，嗯，那个互相 cover 一下哦。好啊，说不定有奖励。一起分队，拜拜，拜拜，找物资小队，我们冲了。物资小队，物资小队，我真的很强，我真的很强。物资队伍，游击队。来来来，哪一哪跳一跳，对，哪一哪跳一跳，自己人，自己人，同队伤害啊，
对，小心小心，来分开分开。来了，刺激啦！那你们的物资小队是怎么那么快的、啊？厉害吧？厉害吧？我就是挖泥土，不要异口同声讲。没有，我们就是放弃做那个鹅卵石制造机，就直接挖土了。那一样，那个两边沙漠就交给你们，好不好？那鹅卵石制造机，我来，我来。好好。那几个我就。OK OK， 挖挖土，打打木头，好，来999，物资游击队够，我只要两个木头就好了啊，两个木头就堆得过去了。不是，我要做铲子，嗯，哦，对，一个、哦、一个原木工作台嘛，另外原木做铲子啊。杰克怎么了？这怎么了？他们有事吗？直接被队友打到，我被队友打到的吧？这个怎么看都像啊！没办法、啊，上天要亡你啊！怪你的队友啊！这个杰克是不是太有点坑？哎，你们土，我这一圈不要挖乱挖哦。好，我这样应该叠过去吧？我先叠。我稿子做出来了，可以准备挖石头。这样水泥往这边流不行吧？对啊，我在思考我怎么办？那你怎么办？我怎么办？你先把岩浆倒在一个地方，再把水这里降岩浆，这样 OK 对不对？可以，对对 对。好，啊，你水收掉就好了，这边补起来就好了。因为没有水要流出去，因为这样应该可以。没、哦、有，你可以先不要，你可以先补起来再打掉就好了。那你这样子是可以的吗？可以，小心哦。可以哈，可以哈，交给你了，交给你了。你那姐说可以的哦。哎、欸，不行、啊。你的水太高了啦！没有，先不用想，先不用想，我们是什么物资小队？物资小队，反正我们需要到另一个空岛。好，等一下，我要再挖土。不是啊，不会盖要跟我讲啊。没有，我会盖啊，我只是还没有发威啊。我有个伟大的理想。你要干嘛？没有，你要想我。没有没有，那你看下面还有很多石头，先挖下面石头，没事没事，好吧。蛮星星有30个左右的土吗？没有，我要去救我们的岩浆。没事没事，对对对，我这边可以到另一个。那你们那个沙漠岛先拿哈。我沙漠岛拿完，我要去中央。好，那你沙漠岛东西放箱子，我这边可以盖到另一座岛，不用担心。好不好？那盖到另一座岛，我觉得 Switch 那这样给你，这样给你。你叫吴泱泱，那你还我，那你还我。啊、哦，对，我是泱泱。没有，我盖到了，我们又一座岛了，又一座岛了，没事。你们还愿意再相信我一次吗？来，我可以在旁边监督你。可以，我刚刚都可以，我现在一定也可以。我跟你讲，你可以先不用打掉啦。我觉得你可以先不用那么急的说，一定要先让等，无限水出来再弄也是。对，哎、欸，请问有人可以帮我注意一下我后面有什么东西吗？没有，你后面很漂亮。来，你看这样子水流，好，是不是这样可以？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样可以是不是？可是好，我岩浆桶先放哦。我岩浆桶放后面。哦，对，这样就可以，这样一定可以，这样一定可以。我刚刚就是这样子，我刚刚只是。就是野心比较大，我知道。对，怎样梦想？忘了，救命！在哪？走吧。没有看到、啊、木头，这里木头可以打。哎、欸，泱，哎、欸，我看到酱，泱，哪里？哦、那个看错了。哎、那个欸，等等，他看另外一边。等下，这样你先过那个吧，我先去捞水，我等下我做个无限水。我先回来了。哎、欸，我看错了，为什么对面也是红色？对，那里是敌人，那里敌人。哎，这边倒下有那个。我现在才发现、欸、你们有把箱子的东西拿出来吗？有，等一下，先躲，快跑！先来一只坐岛，然后我做无限水，我们外面很安全。这个树，树枝有拿，谁可以砍树？树枝有拿吗？树枝有，哎、欸，我放那个里面，你们看一下，两颗钻石什么东西的都在里面。哦，好，还有线那些的，我父母台啊，线我放回去那个了。刚刚箱子里，我去那个没有，刚刚有没有拿？原本的岛吗？哦，我们一开始毁灭岩浆的那个我都拿过来了。啊，毁灭岩浆！不要说成这样，我们很料，我们很棒。欸、等一下，那个凋零是乱炸哎、欸。对，哦，乱炸的。对他没有看谁。
凋零在哪？每个人都有经验。那个合成台，合成台，合成台没有拿啊。啊，你做啊，你做啊。好，我再做一个，再做一个合成台。然后需要种树，然后那个物资小队，哇，那边已经开始了。有，刚刚拿过来。木头，有需要木头。箱子。睡。物资小队，我们扫一个沙漠。好多牛排哦。好。哎、啊，完了，我看了。哎，物资小队继续工作，没事。好，那个纳吉，我要木棒。木棒。哎。然后对，然后也要种树。好，我来，撒菇粉。稻草的稻是什么东西啊？里面就吃的而已。我做工，但是好像来不及了。吃的而已。哎、欸，箭矢呢？箭矢呢？没有。箭矢，箱子。我身上。好，给你。你们有做盾吗？不用盾，真的没有盾。还没。那我自动拿走。给你。那个，我跟你们讲，最重要的是我们边界来了，所以再挖了。还有一段距离。好，没事。我等一下帮木头需要更多、哦，我们需要每个人。我没有石头了，我没有斧头。一个钓竿，下面都有很多石头，赶快。往中间吗？还是中间？对，中间铺中间。那其实不用铺啊。刚刚那里有路是不是？对啊，沙漠岛啊。好，哎、欸，炸屁啊！靠近它就会开始炸。哦，边界是不是要冻到我们啊？等一下我这边多一桶水，你们有谁要拿的？看看，哎、欸，箱子先还在的人可以拿钓竿跟铁剑，里面有。有，我拿。好，那个酱油拿钓竿。啊。好，那我们要走了，要走了。走了。合成台看可不可以拿？可以。水桶的水有拿吗？有，我有两桶。好，睡。快走，先快走。啊，这里要开始垫高哦。哎、欸，他有看人哦。我小心。我先放水人，我有放水。好，开始垫高。我们需要再过去，我们这里不行。需要再过去，这里放水。小心啊！可以吗？不太行哎、欸，因为其实有，他们好像有人被炸了。对，其实我们这边其实可以了。中间了吗？我被钓到了。水啊！你有食物吗？你有食物吗？no, 我给你钓竿，我给你牛排，都给你。这样是不是没有牛排？我给你。不是，我要炸了，我要爆了，我要在你面前爆了。你要爆什么？我给你爆。我跟你，他凋零二十秒啦！你抱好我，后面有金苹果。死了，凋零二十秒。对啊，那吉要电过去，不然你接过我电。你电，我没有方块了。啊，我给你买东西就是。你们有钓竿哈？有钓竿。我有钓竿。好，我不。他好痛。对，你刚才吃金苹果，你刚才吃金苹果。他真的超疼的。他们人是在哪里？他们是叠很高，叠很高。他们叠很高。哼，他们其实就在。给我水桶，那几给我水桶，一桶水桶。哎、欸，小心，你推一点。完了。水呢？我好像要死了。我在连吃。那个巧克力，你在那个位置往上叠高。对，我想要直接叠高。完了，被看到了。好像来不及。好像来不及。哇！爆了！我要被凋零啦！酱油！你先叠到超级高，然后再往中间走。他们这样子很对。酱油再高一点。酱油再高一点点。酱油，你还有物资吗？有。好。你有钓竿？对，你有钓竿。酱油，你有钓竿？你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。再高一点。再往前之后就再高。对，你可以勾人了，你可以钓人了。对。我觉得你可以再往前干，因为你后面边界这个距离不够。对，他我觉得他们也会掉。你方块大概还有多少？你头抬高一点。对，这样你方块大概还有多少？大概还有十二个。那可以往前往前，那你继续往前。对，往高，往前。小心哦，没事，掉他们，头抬高一点。也没有其他东西，你现在就只有你稍微有优势一点。
对，你可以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。你再继续往前，往中，往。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太补。掉啦，掉啦，掉啦！你中离中间大概还有四个。哦，是哟，是哟，是哟。哎，你自己加油哦，你不用担心，边界我帮你看，边界会不会说到你那？碎碎碎碎碎碎碎！哇，天才小钓手，加油，加油！我那个啦。是是是，头抬高，头抬高！哇哇！他放弃了，他放弃了。这样也可以耶！加油！加油！你好强！幽灵怪击杀术一是你耶！加油！你太帅啦！活下来呀！没有没有没有！哇哇！上去吧，上去吧，好刺激！超猛的！那个凋零太久了，凋零好可怕、啊太，太痛好不好？凋零太久了，被炸到那个时间就直接等死了。我以为要到处飞。有我那时候有狂嗑金苹果还可以活，只是再被炸一下就不行了。但那个200怎么了？他被汪汪拔下去了。然后汪汪去厕所。这就是队友的问题啦，队友的问题啊。但是我们这队也很厉害，我们这队一开始就直接制作一个黑曜石，大爆。总是要让场上更刺激，对不对？哦，你看你们多了一个第一主播啊，我想说也用一个黑曜石作为公平，我是这样子想。你就做错哦。不行，我没办法嘴他，他带领我很胜利，可恶！看我真的是一个人表现的，我操！活下来了，好扯哦！最强 boss 凋零，凋零真的好可怕，那个钓竿的危险太大了。对，钓竿很猛，很猛，好恐怖的钓竿呐、啊！来看看哦。哎、都是好一个什么狂热、哦，还有一个是铁矿狂热，那、嗯、什么？挖鹅卵石，是鹅卵石哦，不是石头。挖鹅卵石有机会获得一个铁，哇！50% 好不好？50%、哎、好高哦！所以鹅卵石制造机很重要，不要再出现那个了，黑曜石了。黑曜石，我对自己说，我对自己说。哎呀，再来两队哦！好，来，来呀，來起来，来呀！有同队伤害哦，要小心呢、哦。好啊，啊，你注意一下喽！刚刚把人家打下去了，对不起，我是很小心的。哎、欸，你们要同队了耶！耶、yeah, ，有下去，洛林小心一点啊！小心，小心，小心。我这次先会先确定没有人在挖泥土的。哦，是挖这个、哦，原来是挖脚下泥土。我也是打到左键，就是刚好要左键的时候就挥出去了。就刚好走到他的画面里面，然后就啊啊下去啊，所以还是有凋零吗？应该还是有吧，应该是有吧。不要，别想要做不。哎、欸，等有啊，绝命倒数，绝杀倒数，有。那我觉得铁可以拿去，就直接做铁镐哎。对啊，哦、你可以越挖越快、啊，都会产铁了。嗯。沉默，我开始。好好好，啊，开始。小心！哎呀呀！没事没事。你怎么这么快？害我紧张了一下。因为我在看附近有没有人，结果在我屁股后面。老板，先给我大概30个土。我是我在挖，大概30个。啊，是不能放这边，要被烧掉。放箱子就好。我放岩浆了、哦，等等等，我把它打掉。哎、欸，我要过去哦，我要过去。够了哈。对。
我要过去了。请给木棒，谢谢。不客气。没有，自己挖，自己挖。喂喂。然后你给我个吧，那我矿啊！哎、欸，还有没有土？再给我三十个。你要中间了、哦？对，我去中间了。给你。不可以给他们啊！给他们我们就不用玩了、欸，我们已经不用玩了，还给他们？那什么不用玩了？我说中间给他们，我们就很难玩了。中间太强了。不是啊，酱油你怎么先叠那边啊？你要先往有人的地方叠才对啊！你这样子我们就少了一边的物资了、欸。我想说直接把中间拿掉、啊。不是不是不是，你也可以叠他们那边往中间拿掉啊。不对哦，没想到哎、欸。你到了吗？你到了吗？他们都到了、欸。可以帮我看后面有没有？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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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到了到了到了，拿！好，我拿走了。有苹果，来了来了，这里我还没拿，那走那走，小心小心。啊，真的有铁吗？啊，我来那么尴尬吧？我过去我过去，我挖二十个没半个铁呢。他是头啊？他是挖鹅卵石还是？他说挖鹅卵石还是挖石头？我在想挖鹅卵石啊，因为他一开始讲是石头，后面才你挖看鹅卵，无尴尬吧？哇，人的问题？屁啦，32颗了，哎、欸，铁矿啦，还是哦，他掉下去了，掉下去了，是铁矿吗？还是啊，铁矿？那直接给铁锭吧，要烧哦，是啊。哦哦，阿娘回呀、啊！真的呢？我这边有石头啦，你们要的话，欸、在中间，在中间，在中间。一样都在箱，都在，都在中间。都放箱子了，那我拿金子。我做个金苹果。哎、欸，你们金？哎、欸，不对，你们还没拿金对不对？我们的树够吗？五粉在谁身上？我有跌到另外一边啊。你傻我挖？你还有吗？有什么骨粉吗？嗯，对。小心小心。哎、欸，这场撒的比较快耶。周围没什么东西，还好。哦，有点空空。等一下，我们要开始逃命了。8个原木应该够了。哎、欸，我还真没有其他铁，要不然？他真的有那个50%几率吧？没有啊。要缩圈的，我先把东西带走了。啊？你有方块吗？给我一点。没有，我要泥土，我泥。嗯，先我们带点在身上，以保安全。我，对。要不要锁？在，繁星嘞？我在中间啦。你在中间了？没有了，没有讲错了。是我。你要直接走这条吗？你没有水啊？我没有，我没有水，没有可以通。我有。要不要回来？唯一。不用。我没方块了哦，还有方块。我没有钓竿吗？我有方块。你们要不要来我这？你们先从边边来我这，我倒水下去。你在哪里？中间，后面那个。好，先回去，回到啊！哦，我这等下急到你。来了。我捞一个水桶哦。
很聪明呢，用水滑就好了。哎呦！等一下，有人不会游泳。对，怎么游上去？就快一点啊！都有比较快的。哦，有了。跑步按一下，可是我怕你有时候会滑出去啊。可是跑步比较不好游，见到。要堵掉吧，堵掉吧。堵掉啊！丫上来吗？他上来了。我在你堵掉吗？堵掉啊！我去捞，我去捞。丫丫，我去不得了，我去。你手丢给我，我帮你下一下。你先上去。他们在上面啊！他们直接在上面一个空岛啊！对啊。哎、欸，结果。杰克后面。哎、欸，怎么办？我卡在这里耶。你怎么了？你输了吧？可以帮我叠一下方块吗？我现在放开就会下去了。为什么？你往右边站不行吗？不行，我不能动。你不要动，我不要。你先，你抬头，因为你已经挡到我视线。你有钓竿吗？有、欸。可以吗？我只有一个钓竿而已啊。哦，太好了。哦，有了，我刚刚是卡在那个边边。你也太会卡了吧！有没有岩浆？灌岩浆下去，没有。我刚捞水。我要下闸门了。小心哦，我过去，不要 K 我。哎、欸，结果，你干嘛？结果。嗯。你还有钓竿吗？对不对？还是有限而已。哇，好高！哎、欸，杰克要不要玩这个？那个？这个？不要！我没岩浆，我有岩浆，我就敢玩。对吗？想玩什么？嗯，这个。那我少了一个纳。死了。对，少一个。没岩浆哦。没有。我刚想说，可能要捞水。还可以下去了、欸，我也觉得。可我没盾哦、喔。我也没盾哦、喔。我帮你桶水哦、喔嗯。好。三。他们现在只剩汪汪一个在上面。我们俩怎么办？下去啊。死一个。叫你买啦！你听笑哦！哦，要死了！我放光水，然后被凋零用到。哇！巧克力水滴血，水滴血。没有，他凋零。啊、哦，凋零 OK。酱油，你怎么还在上面啊？酱油没有，我刚游上来的。啊，你上来干嘛？你有武器吗？你没武器耶、欸！我什么都没有。你刚干嘛上来？完了。啊，那你直接往中间靠，往中间靠。你往中间靠。你往中间靠，你就你把水堵掉，你把水堵掉。水堵掉，他这边应该还算安全啦。然后往中间，反正、打破还是要看谁，看谁要先助理谁啊，或者谁看谁方块多啊？方块没用啊，就在中间的还能干嘛？就是看谁血扣，可是我也没金苹果、啊，我什么都没有。所以刚才说你干嘛不下来帮忙一起啊？我跟你讲，我刚刚有岩浆吗？我刚不是存进去了吗？哎、欸，对耶，我刚刚是不是有岩浆啊？我刚刚应该可以灌浆的，可恶。嗯。好，现在好僵持哦。对，是啊，因为我他上不来，我下不去。他上来了。他上来了。他知道你没物资了。他真的要上来了，你不要跌，你不要跌，他上来你挥他一拳就好了，好吗？真的吗？好，你就看好中心点啦，你看好中心点，反正你不要被他勾到就好了。哎、欸，钓，你身上还有钓竿吗？就什么都没有啊。他没有啊，你走了，所以你刚刚为什么要第一个绕跑了？我不懂啊。对啊，我没有，你没有，那你为什么？那你怎么回来？来买血？好吧，不然看下去。不用，他会急，也是可以啦。来一个措手不及，拍他下去。可是你应该会死，不然就是你原地那个方块挖掉、嗯。不是那个，不是那边。哎、欸、哦，他钓不到，原地同一个钓不到。你可以盖个三乘三，你这样会
而且他也勾不到你下去啊。嗯，会被。对他，反正他勾不到你下去啦，因为你蹲着的话，他就勾不到你了。你把平台盖大一点，这样。而且他是比你低的，所以他也勾不到。你有多少个？我有很多很多方块，就直接盖个超大平台。我们是物资小队呢，盖个超大平台出来，让他上不来。你直接盖个100那个十乘十有没有100个？你直接把那个边界挡好挡满有没有？边界里全部都填上去。看他怎么，他怎么还他蜘蛛他要放蜘蛛网哎、欸，他手中的蜘蛛网泥土，什么都没有，什么都没有的酱油。他在哪？然后一样的要战逃，气死！放蜘蛛网哎、欸，是要保护自己的概念。